善有善报，你要种善因。同学们，我告诉你，如果你这辈子长得不是很高，那你希望你的儿子180，可不可以改造？可以。你从今天开始，看到校长老师的校长老师好，90度，尊敬别人，谦虚的人，行为反作用力，身材高，这样了解吗？啊，骄傲，自以为是，那身材矮，但是没关系啊，可以改造的。但是高跟矮跟智慧没关系啊。但是如果说你要创造你那个条件，那你要知道这个生命的原理。所以念一下，人是自己生命的工程师，人是自己外表的雕刻师，人是自己命运的主人。好，我教各位了解自己。我讲的这个都是真理，因为我是佛陀所讲的，并不是我编出来的。来，各位手拿出来，这样，如果你手合掌，中间没有缝，而且你手指头很长，这代表什么？你这个人爱护生命，不杀生。如果你手短短有洞，你看到蚊子，啪，火力细；你看到蟑螂，啪，火力细。然后呢，那你就会手弯弯曲曲的。所以那些阿嬷过去都在杀鸡的、杀猪的，他那个手指头啊，已经不像人的手了。所以你的行为，你的手指头又长又细，中间没有缝，哎，你很有爱心，很有悲心啊。来，手再拿出来看看，手背，手背有没有骨头血筋很多啊？如果骨头血筋很多，那是不好的，代表你这个人贪心，搞不好还会做小偷啊。欲望强啊，欲望强的人，哇，这个骨头血筋会冒出来。好，手再拿出来摸摸头，你的头是尖尖还扁扁的？请问观世音菩萨头是尖尖还扁扁的？人家为什么尖尖的？永远孝顺父母，永远尊敬别人，头尖尖呢？啊，所以各位赶快回去拜佛啊，拜祖先啊！啊，来，手再拿出来摸摸手心，你的手心是细细的，皮肤粗粗的还细细的？粗粗的要小心，好色的人会粗粗的。所以各位，一个人为什么皮肤很细啊？不好色。一个人为什么皮肤很粗啊？好色。好，还有还有，还没有结束，手再拿出来摸摸脸，手心是热热还冰冰的？好在热热的，冰冰的代表不孝顺父母啊。所以各位，孝顺父母，爱护小动物，手心红红热热的。再来，来，各位看前面，你看出家人故意把袖子做那么长，你们都穿短短了，我们干嘛袖子这么长，这么热呢？因为佛陀的手啊，放下来，站起来，可以摸到膝盖，可以摸到膝盖。所以我们中国人有一个人手可以摸到膝盖，是谁？孔子。所以做孔子的像，他手拿下来的时候一定摸到膝盖。为什么手可以摸到膝盖？这个人的手，用他的手去做好事，写了我爱国家，我爱世界，写一些善良对众生有帮助的，他的手就长，这样了解吗？如果有人跑到厕所某人王八蛋，你买了你啊。还有一种人，如果你曾经拿着手在老师后面，你给我记住，以后你手会这样。如果有人用你的手去打过爸爸妈妈，保证断手，这一辈子会有车祸断手。你用脚去踢过人家，特别踢过对你有恩的，脚会断脚。各位，行为反作用力。好，再注意听，各位，你喜欢脚长一点还是脚短一点？当然是长啊。为什么脚会长？注意听哦，
老师在上课，爸爸在讲话，你坐在那边很专心，因为专心你脚就不会动，很恭敬，所以你脚就长。尊敬师长的人身材高脚长，这样了解吗？再来，再注意听哦。一个人为什么功课成绩会好？你尊敬数学老师，你数学成绩就好；你尊敬国文老师，国文成绩就好。你回去想想看，尊敬有智慧的人，你就开智慧，你自然考试就好。你不尊敬有智慧的人，懵懵笨笨的啊！所以各位，你希望你的地位高，被人尊敬，那你要去尊敬值得尊敬的人，国家元首、校长、老师、父母，你要尊敬他。还有一种就是什么？尊敬最可怜的人，不要看不起穷人、卑贱的人。你看不起对方，就是看不起自己。再念一次，行为反作用力啊！所以你要你鼻子漂亮吗？鼻子为什么会天生漂亮？不制造臭味给别人。有人去上完厕所不拉水的，你保证以后鼻子不漂亮，身上都是臭味。所以各位，你把厕所扫干净，让别人觉得很干净很清香，皮肤漂亮，鼻子漂亮。所以各位要多点好香，或是用香的花，或是我们学校公共厕所，你可以把家里的清香剂拿到学校的公共厕所放在那边，谁进去，哇，今天味道香哦。我去印尼啊，印尼很特别，印尼的厕所香味是咖啡味道的，哇，一进去就好香啊，咖啡的啊。所以那自然你的外表香啊，皮肤好看啊。所以各位再背一次，来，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。对啦，你写字不漂亮，那怎么样改造你的字？除了练习以外，念一下，念一下，送笔给人家。你送笔给人家，人家写字，所以你写字就漂亮。做女生的，你希望以后你穿衣服很漂亮，送人家什么？衣服。聪明了，聪明了，开悟了。男生，你希望你跑步很快，送人家什么？啊，对了，你希望以后很有钱，送人家什么？钱。太聪明了。但是如果你去偷人家的钱，那你将来穷，什么赚钱都没有。你希望你读书更好，送人家笔记，送人家数学课本，帮助那些失学儿童。所以各位，这个世界真好，种瓜得瓜，这个叫福田。这个世界有三个福田，各位要种，来跟我背一下。感恩的福田，尊敬的福田，爱心的福田。这个要背哦。什么叫福田？一个小小的种子种下去，如果那个土地很肥沃，哇，以后开花结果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有三个福田你去种，你这辈子就会幸福快乐，这个叫智慧。什么叫感恩的福田？念一下，孝顺父母，照顾老人啊，爸爸妈妈生我们养我们。所以各位呢啊，很多人会拜拜，我调查一下，有没有人曾经跟你爸爸妈妈跪下来感恩？罚跪的不算。有没有人跟你爸爸妈妈跪下来感谢爸爸妈妈啊？谢谢你养我。有些男人会跪了，拿着玫瑰花跟他女朋友跪下来，他老妈会气死，从来不跟我跪了，就跪他女朋友。所以各位，你练习练习，如果你很喜欢拜拜，不管拜哪一个宗教，最后两拜，拜爸爸拜妈妈，你现在就开始练习，这个叫感恩的福田。因为爸爸妈妈好辛苦啊，为了生下我们，宁可自己哇挖自己的皮，也要给女儿脸烧掉的脸去补啊，对不对？我那一天看到网络一个新闻，印尼的爸爸妈妈抱着小孩骑摩托车车祸了，结果妈妈腿被撞断了流血，他还抱着小孩子跟他吸他的母奶啊。啊，这个真的是唯有妈妈做得到的。
自己在流血，腿断了还在喂小孩子。所以各位一定要，你这辈子要有钱，要长得好看，要有福报。同样人，两个人都努力在工作，为什么人家赚大钱，你没有赚到钱？为什么？因为你没有修福田。所以感恩的福田，各位一定要永远的孝顺父母。就怕你，就算你爸爸妈妈离婚了，你两边都要孝顺，因为你这个身体生命来自于父母啊。只是有一句话各位也听过了，来，众生都是父母，这是一个伟大的思想。人的生命有轮回了，如果你去思维，我们有这一辈子的妈妈，还有上辈子的爸爸，还有过去世的爸爸妈妈，所以他们可能有时候在做神，有时候做人，有时候可能他们投胎做动物了。所以我们有这个思想，对所有的生命我们都孝顺都尊敬，这个就叫慈悲了。但是各位必须要从孝顺父母超度祖先，那你这个人有福报。所以我们都调查过，真正有钱的人，特别在台湾啊，都是非常孝顺的人。然后他自然做生意，身体也好，因为爸爸妈妈给你身体，你不孝顺父母，你的身体一定不好啊。爸爸妈妈给你钱，你不孝顺父母，你绝对没钱。所以各位以后出社会赚钱了，第一份钱一定要供养爸爸妈妈，好不好啊？每个月都要供养爸爸妈妈。就算爸爸妈妈很有钱，但是你要表达你的爱心，这是非常重要的啊。这个叫感恩的福田。第二个，尊敬的福田。各位现在会讲英文，会写华文，会读书，老师给我们的啊，从幼稚园的老师、小学、中学老师尽力的给我们教育。所以如果你不去尊敬老师、感恩老师，那除了你智慧不好、成绩不好，没有福报，没有地位。一个人为什么会做总经理啊？你尊敬校长的人，你将来有资格做校长；你尊敬国家元首的人，你将来才有机会做国家元首啊。尊敬值得尊敬的人，行为反作用力被尊敬；尊敬有智慧的人，行为反作用力有智慧。所以一个人为什么笨，看不起别人，你注意看哦，有些人脑筋不好，他看到别人轻松，他看不起他，怪不得他笨笨啊！因为你看不起别人不圆满，那你就会障碍到你的智慧。所以各位不要笑人家，你笑人家，哇，你好像猪，保证你以后生出来的儿子猪脸猪脸的。你骂人家好像猪，就种了你一个基因在你的脑袋里面，这个基因就生下变成你的儿子。你骂人家笨，你下辈子笨，生出来小孩子就笨。所以你越尊敬别人，所以叫尊敬的福田啊。所以各位，你隔壁有独居老人，那你下课以后除了跟爸爸妈妈打招呼，跟隔壁跟他讲讲话，然后呢拿个水果给他，那个独居老人很快乐。哎呀，虽然他没人孝顺，好像多了一个儿子孙子，他很快乐。你到了老的时候啊，或是你现在开始就很有人缘，你以后老师疼爱你，公司喜欢你，老板喜欢你，别人喜欢你，因为你去爱那个不被爱的人啊。第三种福田，念一下，爱心的福田。那就各位呢要去帮助，像各位这几天看报纸，非洲四个小国家1600万人快濒临死亡，很多动物都死了，联合国说要凑足44亿美金才可以度过他们这一次的干旱。2011年光南苏丹干旱就死了26万人，那现在这一次更严重。但是各位呢，那大家要有钱出钱，好不好啊？哪怕1块钱，你看你布施一个小小的种子到福田里面，3年5年开花结果嘛。所以念一下，舍一得万。所以这个社会上只要有人需要帮忙，像我们从人帮到动物，从动物帮助到所谓孤魂野鬼祖先，我们都在帮助，因为这个是慈悲的福田。所以这个世界有很多善心的单位，各位你从小就要做。我小学3年级老师就教我了，我们要升4年级的时候，老师掉眼泪啊，他说，老师告诉你们一件事情，永远不能忘。因为老师每天叫我们写日记啊，不是写说什么事情，写什么，我每天做3件好事。老师说你们每天都要做3件好事，那养成习惯，一个礼拜可以做21件，
哇，一个月可以做将近100件。那如果你